带儿子浩浩回老家过暑假的第一天，婆婆劝我关掉空调。我边收拾边说：“妈，电费您别操心，我们付。现在几乎每天都40度，天气这么热，不开空调怎么受得了？新闻上可是有不少人得了热射病死的。妈，你不让我们开空调，该不会想要我的命吧？”本视频有一点长，先给大家送祝福，愿各位朋友发财被爱，好运常在。发个弹幕，许个早日暴富。我婆婆讪讪一笑，语气弱了几分：“哎，你这人怎么不听劝呢？少成在外面赚钱不容易，你在家带孩子得替他省着点花。再说你少用点电，我还能给晴晴做点好吃的。”晴晴是我小姑子的女儿，比儿子只大1岁。小姑子离婚后一直是婆婆带着，比疼我儿子这个孙子还疼她。我把手里的毛巾往地上一扔，回头对婆婆：“张少成赚钱养孩子养老婆，不是做男人的责任吗？我带孩子比他辛苦多了，我也有自己的收入，我怎么花钱轮不到你来说。”婆婆以前就在我手里吃过亏，知道我的脾气，当下便没再说话，冷了一张脸下楼了。看着浩浩高兴地拿着网子要出去往蜻蜓玩，我叹了口气，心想等浩浩玩2天了，还是回自己家去。天色全黑后，浩浩的兴奋劲儿才稍稍下降。当我们娘俩洗漱完准备休息时，空调突然停止运转，灯也熄灭了。农村停电是常事儿，我没多想。见浩浩热得浑身是汗，唯恐他得了热射病，想起行李箱里还有一把带电池的小风扇，赶紧拿来给浩浩用上。正发愁自己，婆婆噔噔爬上楼来，递给我一把破破烂烂的大蒲扇，说：“心静自然凉，睡着就好了，我先下去带晴晴睡了。”看着婆婆清清爽爽没有一滴汗珠的脸，我疑惑地想，难道是我心不够静才觉得这么热？我起身去倒水喝，发现白天烧的凉白开一滴都不剩了。这时候我感觉呼吸越来越困难，头重脚轻的，而我儿子已经热得开始抽搐。不好，这怕是要热射病了。我赶紧掏出个手机打120，又挣扎着把儿子抱出来。婆婆端着个破瓷碗追出来，急道：“不就是热着了，来喝碗菩萨的香灰水就好了。”说着她就要往我儿子嘴里灌水。我一把打开她的手，忽地感觉不对劲，我和儿子热得中暑的天，他怎么浑身清凉？回头看向1楼卧室的窗户外，果然空调外挂机正在运行。我厉声问婆婆：“你捣了什么鬼？为什么只有我们2楼停电？”婆婆支支吾吾的说不出一句完整的话，我唯恐耽误儿子病情，顾不上理论，先去了医院。幸好我们俩很快就缓了过来。等待出院的时候，我越想越气。当初建房时，公公还在世，他装了楼上楼下2个电表，说是我们回来的少，到时候不用电，关掉电闸比较安全。昨天晚上肯定是婆婆为了省电费，关掉了2楼的电闸。既然你不仁，就别怪我不义了。第二天一大早，趁着凉爽，我叫了一辆大卡车和2个空调拆装师傅就回村了。这2台空调都给我拆掉。婆婆听到动静跑出来，连忙伸手挡住，不准师傅们动手。我拿出购买空调的发票给师傅们看，说这2台空调都是我买的，这房子是我老公出钱建的，给我拆，工钱再加500。你个挨千刀的！这么热的天，你把空调拆了，是要热死我和晴晴吗？我婆婆跳起脚来骂我，悠闲地摇着扇子说：“妈，您不是说心静自然凉吗？那不是因为昨天停电了，我好心安慰你吗？”婆婆还要狡辩。我问周围看热闹的邻居：“昨天晚上咱们村停电了吗？”“没停啊，不可能就停你一家呀。”邻居们纷纷出言。我又转头问晴晴：“昨天晚上你和你外婆睡觉时有没有开空调？”6岁的小女孩眼珠子一转，捂住嘴说：“外婆说我不能告诉你们。”答案昭然若揭，看热闹的人一片哗然。婆婆开始耍泼，坐在地上边哭边喊：“我还不是为了给儿子省几个钱？谁要敢拆我家的空调，老娘就碰死在他面前！”师傅们脸上露出了为难的神色，农村老泼妇的威力谁都扛不住啊！我抓起墙角一个玻璃瓶，猛地往地上一甩，一声怒吼：“你碰呀！你今天要不碰，你就跟我姓！你这条老命值几毛钱？昨天晚上你关掉电闸，害我和儿子中暑，你这是谋杀！我儿子要有个好歹，你的命不够赔的！”听到我和儿子因为中暑被送去急救，邻居们听不下去了，纷纷出言指责婆婆。本家2个身强力壮的婶子一左一右搀起婆婆往他们屋里去，边走边说：“你也做得太过了，中暑抢救不及时会出人命的。今天你得让琳琳出这口气。”趁着婆婆被架走，我立马手一挥，对师傅们说：“拆！风扇也搬走，既然要省钱，电器就都别用了，都给我拉去废品站卖了。”拆完空调，到家后屁股还没坐热，老公的视频就发了过来，开口就是指责我：“琳琳啊，你怎么把咱妈那里的空调电扇都给拆了？这大热天的，老人孩子怕中暑啊！”我的火气又蹭蹭上来了，对着脸骂道：“你老婆儿子已经中过1次暑了，送医院抢救了，老太婆害的！你妈什么德行你不知道？她不惹我，我能惹她？都是你出的馊主意，不然我们也不能差点被她害死。你要是敢用私房钱给你妈买新空调，你买1台我就去砸1台。”老公被我骂得一脸懵，我把今天早上拆空调时的视频发给了老公，省得他还要来回取证。也不知道老公怎么跟他妈说的，这一次婆婆认错认得格外快。下午他就带着他外孙女晴晴到了我们小区门口给我道歉：“琳琳啊，我老太婆一个，这不年纪大了，一时糊涂，你别跟我计较。”我是半点都不信，看着婆婆演戏。她见我不为所动，推搡了下可怜巴巴的晴晴。这孩子从小爸妈离婚，跟着婆婆过日子，一身衣服都汗透了，也不敢吭声。我有些心软。婆婆多精明的一个人，立马把晴晴往我跟前一推，说：“快叫舅妈！舅妈最喜欢小孩子了，她还是老师呢，到哪都少不了看热闹不嫌事大的人。”小区里一个老婆婆见到我婆婆和晴晴的可怜样，便仗义直言了：“这大热天的，把老人孩子往外撵，热出个好歹怎么办？”物业的大叔也劝我：“宋老师啊，你别跟老人一般见识，他们这老坐这里也不是个事儿，家务事咱们关起门来说，别让有心人看笑话。要真热出个好歹，老公肯定得心疼。”我想
反正在我自己家里，她还能翻出什么花样？等老公出差回来，就把他们送回去得了。没想到这一次她过来，不仅仅是住几天，而是另有谋算。进门后，儿子嚷嚷肚子饿了，我去准备晚饭。出来冰箱里取食材时，听到婆婆在给老公打电话：少成啊，妈老毛病犯了，腰痛头也痛，想明天去医院做个检查。你看，我一把夺过电话，对老公说：你放心工作，这点小事有我呢，我会照顾好妈的。说完，我就挂了电话，拿着食材往厨房而去。婆婆捏着手机跟了进来，说：琳琳啊，你不用陪妈去医院，给我转个5000块钱就成，妈让你妹妹陪着去，她明天有空。我一边忙碌着，一边笑眯眯地说：哪能让张宝珠费心，照顾婆婆是做媳妇的本分，还是我来吧。说着，我把手里烧好的纸灰放进碗里，接了一碗水，搅和均匀，递给婆婆。在她不解的眼神中，笑眯眯地开口：这是我在南月求的香脂，包治百病，您喝一碗什么病都好了。来，快喝快喝，趁热。婆婆一脸见了鬼的表情看着我，连连往后躲。我故作不解地问：很灵的，跟您那菩萨的香灰水一样灵，您怎么不喝？别躲这么快呀，小心腰。我好了好了，腰不痛了，不用去医院了。婆婆一步三跑地退出了厨房，我看着她的背影冷笑。以往我婆婆不是这疼就是那里不舒服，借口看病找我和老公要钱。她病一次，我小姑子的朋友圈就要添几顿大餐，几个新款包包。这一次恐怕又是小姑子找她要钱了。但我没想到，吃了亏的婆婆不但不安分，反而动脑子到了我儿子头上。那天学校临时安排我做一个工作计划表，我便让浩浩在客厅和晴晴玩，自己去书房工作。正忙活着，忽然客厅传来浩浩的哭声。出去一看，浩浩跌坐在地上，嚎啕大哭。小小的孩子哭得脖子上青筋都凸起了，滴滴答答的鲜血落在 T 恤和地板上，鲜红一片。婆婆正拿着一叠纸巾，动作粗鲁地给她擦额头。我吓坏了，顾不上询问原因，抱起浩浩，抓着手机就往医院去。待浩浩做完检查，又打了麻药缝好针睡着了，我才松了一口气，坐下来拿起手机调出客厅监控查看。监控里，晴晴去抢浩浩手里的玩具，浩浩不肯，老太婆把浩浩往后一推，抢了玩具递给晴晴。儿子被推得撞在桌子角上，顿时嚎啕大哭。而这时，晴晴还跑过去，对着倒地不起的儿子猛踢了一脚，嘴里不干不净地骂道：你个野种，也敢跟我抢东西！我看着杀人的心都有，他好歹也是浩浩的亲奶奶，就算浩浩没在他身边长大，也不能不分青红皂白偏袒晴晴啊！而且晴晴居然骂我儿子野种，一个疑惑在我心底升起。一个电话打给老公，我让他赶紧回来，不然我不能保证会对他妈做什么。老公下了高铁，连家都没回，赶在儿子出院时接到我们娘俩。我把监控给他看，他气得脸色铁青，再三跟我保证，一回去就把他妈和晴晴送回老家。没想到我们回家时，家里又多了一口人。许久没见的小姑子张宝珠正大喇喇躺在我家沙发上看电视，见到我们进来，起身拎起一个塑料袋往浩浩手里塞，对着笑说：姑姑给你买了好吃的。浩浩和他不熟，但还是礼貌地说：谢谢姑姑，我妈妈说我要少吃垃圾食品。张宝珠脸色立马一变，我以为他要发脾气，没想到他又硬生生换回笑脸，说：这孩子会说话，像他妈妈，这不是他的风格呀。我环视着家里，才出去1天1夜，客厅已经被造得像猪窝，而婆婆和大姑姐见到受伤的儿子回家，一句表示歉意的话都没有。我给了一个眼神给老公，他清了清嗓子，开口道：妈，你推了浩浩，害他受伤，给孩子道个歉。宝珠，你收拾收拾，带妈和晴晴回去，我们这里不方便。什么回去不回去的，你家不就是我家？张宝珠从沙发上弹起来，尖声怪叫。婆婆也说，我们这次就不打算走了，晴晴该上小学了，你们城里教学质量好，也方便，晴晴以后就到城里上学。道歉的话是一句都没有。我一脸黑人问号，原来之前装可怜是打算住进来后赖着不走了呀。婆婆又对儿子说：你咋这么娇气呢？磕一下就往医院跑，钱都被你造完了。这话成功的激起了我压制的怒火，我抓起晴晴往地上一推，晴晴哇的一下哭了出来。我叉腰怒吼：哭什么？这么娇气？婆婆去抱晴晴，张宝珠过来要拉着我，我一个过肩摔，把她摔了个狗啃泥，疼得她咕咕乱叫。不就是摔一下，你咋那么娇气呢？叫什么叫？不经意展露的功夫镇住了泼妇3代。老公在一旁说：这房子是琳琳的，你们不能在这常住，收拾收拾回去吧。他送琳琳嫁到我家，就是我家的人，房子也就是我张家的。我住我儿子家，怎么了？婆婆说的理直气壮。张宝珠也叫嚣着：这臭女人敢打我，我要报警啊！我还就怕你不报警呢。懒得再废话，我直接去房里把婆婆他们的行李拿起来就往外扔。我一边扔，老公就一边给他们整合起来放门口。我们夫妻俩正配合默契，婆婆使出了她的终极大杀招，而悍不畏死的张宝珠竟然真的拿手机报警了，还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啊！我们住的是一梯4户8楼，婆婆跑到楼梯口的窗户那里，做事要往下跳，边跳边嚎：老婆子，我命苦啊，要被儿子媳妇逼死啊，我不活了。邻居们打开门，探头出来看热闹，也有人劝：我看宋老师人挺好的，有什么事咱们好好说呗。见有人搭话，婆婆把脚从窗户边拿下来，哭得一把鼻涕一把眼泪，给邻居讲她如何辛苦养大的儿子，如今不仅不养他，还帮着他媳妇扔他的行李。老公向来爱面子，又一直觉得他妈送他上学不容易，被婆婆一说，脸色就有些难看了。这时警察也来了，婆婆演得更加卖力。张宝珠则冲到警察面前，展示她摔肿了的胳膊，说我犯了故意伤害罪。我心中冷笑，难为她初中没毕业，还知道这个罪名。等他们俩的戏演完，我冷静地从手机里把视频监控调出来，边给警察同志看，边说：这是我家，这个年轻女人没经过我的同意就住了进来，而且她还动手打我，我只是正当防卫。婆婆气坏了，指着我的脸说：好啊，你竟然还在家里装监控。
有你这么对自己婆婆的吗？浩浩突然从身后冲出来，插起双手护在我身前，说不许打我妈妈。我就打怎么了？都是跟你妈不学好，小小的人儿就知道护着外面的人。婆婆边数落着，边伸手就要推儿子。大概是上一次摔伤头让儿子有了阴影，浩浩被婆婆吓哭了。我心疼的抱起她，朝老公吼道：你这什么破烂家庭，一次次吓到我儿子，老娘不跟你过了，离婚，带着你的家人滚蛋。说着我就抱着儿子往外走。我决定回娘家住几天，让老公去处理好他的家事再说。浩浩还小，我担心他看到自己的亲人这样闹成一团，心里会有阴影。回娘家没2天，老公就狗腿的找了过来。我爸妈见老公来了，特意把浩浩带出去玩。老婆，人送走了，家里我也收拾干净了，咱们就不打扰爸妈了，回家去哈。老公嬉皮笑脸的哄我。我有点不相信的问道：真送走了？没呢。提了什么条件？老公神色有些黯淡，说我妈说过2天我们一起回去一趟，签署一份协议，让我们俩自动放弃家里所有财产的继承权，跟他断绝母子关系，以后他也不要我赡养。我爸临走前叮嘱我照顾好我妈和我妹，但是他们太过分了。我不仅是我妈的儿子，还是丈夫和父亲。老公神情有些难过。我知道公公是个很善良的人，老公也重情义，但是根据我多年的经验，婆婆绝对不是那种吵了一架就会放弃趴在老公身上吸血的性格。她这么做倒像是在急着和老公撇清关系，太奇怪了。我提前1天和老公回去了一趟，没惊动婆婆，先去了一个本家叔叔家里。程伢子回来了，快来坐，是回来签拆迁协议的吧？你们家赔了几百万。张二叔热情地招呼我们。听到张二叔的话，我和老公对望了一眼，明白了为什么婆婆这么爽快地回家，还提出要把老公赶出家门的条件。张二叔看出我们的疑惑，问道：你妈没告诉你们，这次拆迁计划来得比较急，我还特意通知她叫你们回来呢。我心里那个气呀！我们结婚时就传言村里会拆迁，公公特意让我的城市户口也随老公迁进来，结果好几年没动静。婆婆见我们在城里买了房，闹着说家里的房子太破，如果我们又要养孩子，又要还房贷车贷，逼着老公拿了几十万，在家里修了现在住的这栋3层楼房。我那时还不知道婆婆的厉害，老公也孝顺，扛着莫大的压力贷款给他们建的房。如今要拆迁了，婆婆竟然打算把我和老公扫地出门，这吃相也太难看了。我愤愤不平地告诉张二叔，我婆婆要少成签协议，放弃家里房子土地的继承权，还要断绝关系呢。张二叔一听也替我们抱不平，程伢子你这些年为家里的付出，二叔知道你妈做的太过了，哎，造孽呀！看着张二叔欲言又止的模样，我心里有了一个大胆的猜测，但现在还不是证实那个猜测的时候。我问老公你怎么想？你想争一争，我就和你一起想办法，你不想争，那也得把让他们把建房子的钱还给我们。老公的脸色很难看，一拍桌子，争该我们的1分也不能少，这房子的户主我爸走时改成我了，我的钱给我老婆花，给我儿子花不好吗？为什么要便宜这些没良心的白眼狼？我知道老公是伤透了心才说出这样的话，但现在也不是心软的时候。婆婆不知道打哪知道我们回了趟村子，现在又到了村口的拆迁办，她竟直接杀了过去。工作人员好言相劝，我们都是按章程办事，该谁的1分都不会少。至于你们家里人怎么分，回去慢慢商量，我看您儿子媳妇也是文明人，不会少您的钱。婆婆哪里是听劝的人，当场骂街，说工作人员收受贿赂。拆迁办小哥那脸色黑得跟锅底似的，他还是耐着性子说道：您不要妨碍我们办公，到时候协议签下来，我们会把钱打到户主账户去。婆婆应该是已经查看过户口本了，拆迁小哥这话一出，直戳她的痛点啊！她跳起脚来，指着小哥的鼻子骂：你们就没一个好人，欺负我一个老婆子，都是贪官，我要举报你们！的小哥先报警了，治了他一个妨碍公务罪。我和老公给拆迁小哥赔罪，他倒是一副看淡事情的样子，说你们这妈不好对付，你们俩先抓紧回去办正事儿吧。我们杀回家，趁着婆婆不在家，张宝珠在外面花天酒地，先把房子翻了个底朝天，把户口本和土地证都找了出来，收拾就回家去了，安心在家里等拆迁办的人来约办手续签字。这天晚上沙发上躺好后，老公问我，咱们这一下能分600多万，想好怎么花没有？当然是从此躺平当咸鱼，顺便包养你啊。我跟老公耍着贫嘴，其实得到拆迁的准信也不过2天功夫。我一直心里憋着口气，觉得这笔钱不能就这么便宜了婆婆，根本还没来得及享受1秒变富婆的喜悦感。老公有一下没一下的拍着我的腿，缓缓说道：我妈和我妹那里除了该给他们的人头费，我们还分一笔钱给他们做以后生活的依靠吧。我在心里叹了口气，当初喜欢上这老小子，除了他长得好，还有就是他心善重情，如今这份真性情倒成了他枷锁，怎么办呢？谁让我爱他？我点头同意了老公的建议，却没想到我婆婆和小姑子他们不给自己留退路啊。10天后，婆婆灰溜溜的从拘留所出来了，我留了个心眼，随时准备她闹到我家里来撒泼。没想到却先接到了老公舅舅的电话，他张口就骂：张少成，你们俩口子死哪里去了？你妈要病死了，你们都不管吗？我根本不信，婆婆一向身体比牛还壮，现在又是法治社会，哪能去趟拘留所就病得要死了？可是老公的微信里立马收到了婆婆奄奄一息的照片。到底养了她这么多年，婆婆做的再过分，老公也做不到完全不管她。我们把儿子托付给我爸妈后，马不停蹄地赶回了村子。堂屋里坐满了人，都婆婆娘家的亲戚。婆婆精气神十足，端坐在堂屋正中间。老公见此情景，愣了一愣，对婆婆说：我单位有事正忙呢，您把我们哄回来干嘛？有正事儿就快说。没事儿，我们先走了。大舅装模作样的咳了一声，喝道：站住！今天我来代表你爸妈，逐你这个不孝子出家门。
婆婆斜瞥了我们俩一眼，说道：家门不幸，我和老头子不计较，儿子不是亲生的，把他养大成人，送他读书，给他买房结婚，结果这白眼狼竟要夺我的家产，欺负我和宝珠妇道人家。婆婆说的声泪俱下，一帮亲戚也是群情激愤，一个个的说白眼狼崽赶出家门。婆婆的话证实了我之前的猜测，难怪婆婆半点都不疼浩浩，原来是因为浩浩跟她根本没有血缘关系，她当众这么做也是把老公的脸直接放在地下踩呀。婆婆多说一句，老公的脸色就更白一分。此时又被一众亲戚叫嚷着要赶出家门，她的手握成拳，面色已经涨得通红。我心疼的轻轻挽住她的手，正要开口，她反手牵住我，错身挡在我前面，开口说道：难怪从妹妹出生你就没给过我一个好脸色，难怪从小你就把我当牛当马使唤。我读书成绩好，你却撒泼不让我上学，我爸偷偷给我交了学费，你骂了他整整1个月。我一直觉得是我哪里做的不好，才得不到自己母亲的喜欢，所以我努力赚钱，高中就没花过你1分钱，工作后更是尽全力回报你，养你，还养张宝珠。婆婆冷笑一声，打断了老公的话，说那么多做什么？总之现在我们老张家不要你了，今天到场的都是见证，你把协议签一下，再付给我10万块的抚养费，咱们两清。婆婆这厚颜无耻又刷出新高度，不仅要霸占家产，还要老公倒给她10万，没门儿！房子是我出钱建的，后住我爸给我了。老公当场拒绝，拉着我的手就往外走。婆婆娘家人围了上来，堵住了门，把我们围着中间，大就说道：不签协议就别想出这道门。我紧紧捏着手机，和老公靠在一起，大声喊道：你们这是非法囚禁，是违法的。满脸横肉的大舅狞笑着伸手抢我的包包和手机，嘴里说道：老子今天就非法囚禁了，你能拿我怎么办吧？乖乖听话，省挨打。这时门外传来汽车喇叭声，我朝门外望去，院子里进来3台汽车，我爸带着我的表哥堂哥叔叔伯伯来了。我出门时留了个心眼，叮嘱我爸妈我会全程录音直播，到时候情况如有不对让他们帮我报警。没想到我爸召集了我家亲戚，随后就赶了过来。大舅看着一群10来个精壮男子，有些慌了神，咽了口口水，问你们要干嘛？打架斗殴是犯法的。我爸气定神闲地说，打什么架斗什么殴，我来我女儿家接我女儿女婿回我家，又不像你们想搞非法囚禁。大舅被我爸对得张大了嘴，婆婆和其余人也被我爸带来的一群人给震慑住了。但婆婆不是为省油的灯，她对其假笑说，亲家公啊，我们今天就是处理一点家事，就是少成这孩子啊，他不是我们亲生的，配不上你家玲玲。没想到婆婆竟然当着我爸的面这么说老公，我喝道够了。我爸一手拉着我，一手拉着老公，说少成这么好的孩子你不要，我们要，以后他就是我儿子。爸。老公侧过身，含着泪喊了我爸一声。我爸拍了拍老公的肩膀以示安抚，一群人不再搭理婆婆，气势汹汹地走了。可我直觉婆婆还会出幺蛾子，毕竟600多万是她几辈子都赚不到的钱。老公不放心我和儿子单独在家，我们娘俩就在我爸妈家住下了，他自去忙他的工作，我也有兼职工作要处理，遛娃的任务就落在了我爸妈身上。这天我正开着电脑在忙，我发小一个电话打了过来，焦急地说，玲玲你快下来，你爸妈被一个神经病缠住了。我爸妈这小区是个家属大院，几乎全院的人都互相认识，能是什么人，缠得我爸妈不能脱身呢。拿着手机我急匆匆下楼去，远远就望见婆婆和她几个妯娌在那里撒泼，我边报警边赶了过去。你个不要脸的老东西，自己生不出儿子就拐我儿子。婆婆粗俗的叫骂声传来，我妈向来斯文，被我婆婆闹得有些手足无措。我爸又是个大男人，不好对女人动手，我就不管了，走过去劈头甩了他一巴掌，骂道，杨新兰，少成认你的时候我叫你一声妈，现在少成不认你了，你什么也不是，再满口喷粪，我打得你找不到回家路。婆婆的几个帮手要上来动手，可我们家在大院里向来名声好，院子里邻居们主打的就是一个团结，叔叔婶婶伯伯们一围上来都没有我动手的余地了。警察来后问明真相，批评教育了婆婆他们几句，见我们没吃亏，也不能把婆婆怎么样，就先走了。我叮嘱门卫伯伯以后不能放他们进来了。算算日子，拆迁款结算就在这2天了，钱到手前，杨新兰绝不会安生。周2时，拆迁款就打到了老公的账号上，比预计的快了3天。老公直接在银行里把钱存到了儿子的名下，只留了婆婆和张宝珠以及秦3人的人头费。他把卡交给了我后说，我听张二叔说，当初我是被人遗弃的，没有我爸妈捡到我可能被冻死饿死了。我妈虽然对我不好，她到底给了我一条命，我想给她留一笔养老钱。我笑着说，我支持，咱们做事要对得起自己的心。老公有些感动地抱住我说，明天把他们俩约出来好好谈谈，给完这笔钱我们以后就断绝关系。我妈做的事太伤我的心了。还没等我和老公约他们出来，婆婆竟先闹到了老公的单位。本来今天去银行处理存款业务，老公请了1天假，结果他领导一个电话过来，火急火燎地说，张少成，你赶紧过来一下，你妈和你妹来了。我们俩对视一眼，这老太婆怎么就只会这一招呢？难道她还不知道钱已经到我们手里了？赶到老公单位时，我发现这次婆婆倒没有撒泼，而是走的苦情戏路。我们俩在领导办公室外听了一会，婆婆坐在领导桌子对面，边抹眼泪边说，我养她这么大也不是要图什么，就是我现在年纪大了，身体也不好，她总得给我个活路吧。那不赡养老人的人怎么能真心实意为老百姓办事呢？老公是个事业单位的小干部，正在上升期，老太婆这话可真是杀人诛心啊。我们俩推门进去，领导示意我们先坐一边，张宝珠拿出手机给领导看，说道，您看我把我们的情况发到网上，好多网友都同情我们呢。张少成这样的人怎么配做官，怎么配成为单位的明星干部，必须开除，不然网友也不答应。说完，张宝珠还得意地瞥了我们俩一眼，我心中冷笑，这蠢货，领导是你能威胁的？老公对领导说道，确实是我没处理好家务事，给您添麻烦了，我先休个年假，把事情处理好了再来上班。行，
单位法务部的人员必要时也可以给你提供帮助。领导点点头，安保人员进来送客。张宝珠大概没想到领导会这么轻描淡写，不肯走，嚷嚷着说怎么不把他开除呢？这货还没看清领导脸上的不耐之色。我冷冷地说道，开除公职人员是你几句话就能决定的。出来，我们跟你谈。茶餐厅里，我想去包间，婆婆和张宝珠偏要坐大厅。得，随你便了。落座后，张宝珠一脸得意洋洋地说，你们俩赶紧把钱转给我，我现在可是抖音大 V，你们总不想出门就被人骂死吧？还真是个显眼包，生怕路过的人不知道他是网红。我呵呵一笑，说钱已经到了我们的账户，你们大可以去告我们，看法院怎么判。这里有一张卡，里面是你们3个人的人头费，少成人意，再加了50万给你们做生活费，以后我们就两清。张宝珠尖声叫了起来，你们打个叫花子呢？600万都给我转过来，1分钱不能少，你又不是我们家的人，你信不信我能让你们一家在这座城市待不下去？我呵呵一笑，站起来捏住张宝珠的下巴，低声说，你今天说的话我全程有录音，我们家但凡有一个人出了事儿，你就是第一嫌疑人。见女儿气焰被我压制，婆婆站起来要动手，老公起身按住了她，说玲玲办事有分寸，你别乱动。我松了张宝珠，对婆婆道，我一直有件事忘了问你，你是在哪里捡到少成的？她那时候多大，穿的什么衣服？婆婆眼珠乱转，答不出来，老公也疑惑地望着我。我轻笑一声道，恐怕不是捡的，而是买的吧？什么？老公一脸不可置信地望着我，我有些心疼他，但还是说出了事实。当年你们夫妻俩结婚多年，生不出孩子，就托付隔壁村的王老太买了个男孩继承香火。这个男孩到你家时已经4、5个月了，身体健康，穿着干净，一看就是拐卖来的。你们夫妻谎称在外面捡的弃婴，却在2年后又怀孕生了女儿。自此，你就嫌弃少成不是亲生的孩子，对他非打即骂，后来又把他当作提款机。婆婆惊恐地说道：“你怎么知道的？”我拿出一本陈旧的日记本，说：“天底下没有不透风的墙。”公公一直心怀愧疚，在日记本里写下了真相，被我发现了。杨新兰拐卖儿童是要判刑的，你不想余生在监狱里度过吧？婆婆满眼惊惧，猛摇头。我满意的笑道：“那就给我老实点，再闹我就送你们去监狱。”老公一直沉默着听我说话，我知道他最近心神接连受到冲击，一时怕难以接受，伸出手悄悄握住了他的手，用我们俩独有的方式告诉他我一直在。婆婆匆匆拉着张宝珠走了，大概比起钱财，一把年纪去坐牢更让她难以接受吧。老公和婆婆一家的牵扯，最终被她自己亲手斩断了。她到底心善，没有去告婆婆拐卖罪，去公证处公证后就此两清。回到家里，我爸妈做了一桌丰盛的饭菜，庆祝她的新生。我爸陪老公喝得烂醉。我知道最近发生的事情太过冲击他的心灵，他一直冷静克制，也需要发泄情绪。后来他说他想去寻亲，找他的亲生父母，我大力支持，并告诉他无论结果如何，我们都是他的后盾，他永远是有家的。张宝珠曾经试图在他的账号上含沙射影地骂我们蹭流量，我反手晒出老公这些年为家里花的钱的账单，并大方地买了流量，分分钟上热搜。毕竟我现在也算是拆迁小富婆，不在乎那一点点小钱。我妈说她那天在菜市场遇见我婆婆了，婆婆凑上去给她炫耀新买的大金镯子，我笑着说是我不对，我立马给您买一个更大的，下回再遇见您就亮瞎她的狗眼。我妈敲了我下，说咱们跟她比什么，过好自己的小日子就行。再说了，我要啥你爸就立马给我买了，轮得到你吗？我是真没想到这时候都能被喂一嘴狗粮啊。不久后，我在逛超市时拱遇了钱婆婆，一辈子没上过班的人，这时候正蹲在鲜货柜边杀鱼，一双手冻得通红，也不见我妈上次说的大金镯子。钱婆婆一抬头看见了我，立马往里间躲去。她的同事凑过来，八卦地问我认识这老太太，可惨了，她女儿赌博欠一屁股债跑了，留个孩子给她养，她呀租个破屋子，这么大年纪跟年轻人一起干活，赚的钱都不够孩子交学费的。我摇摇头说我不认识她呀，便笑着走开了。原本婆婆如果不这么恶毒，以老公的孝顺搭上拆迁的车，她的晚年不知道多幸福。哪怕后来和老公断绝关系，我们留给她的钱也够她过得舒服了。可她自私刻薄，溺爱纵容女儿，亲手把一切都毁了。也不知道她曾后悔过没有。不过我也懒得想了，就像我妈说的，过好自己的小日子，家人平安健康就是最大的福气。文章已完结啦，宝子们上点关注下点赞，生活过得越灿烂，